我们要政权是向啥？向 USMG 美国军事政府，咱是要甲讨政权，这个代志交美国去处理。以前中华民国伊个部队即马迄个 logo 拢撤掉啊嘛，是咱向美国讲的啊，伊甲撤掉啊。我唔免去甲中华民国讲啊，我敢要甲伊讲，我唔免甲伊讲啊，我若甲伊讲，一定甲伊冤家啊，对不对？啊，所以有警察呢，有治理迄个治理权啊，你何必呢？所以美国人会主动会去处理，你有啥物代志，你甲我讲哦，我甲写做文字哦，啊，向美国来，咱即马含六个单位去联络，向伊六个单位去抗议，互伊去甲伊讲就好。啊，我前摆看到一个代志，七月七日，我含时间就甲你讲啊，美国 CIA 的副手，迄人名我歪甲你讲，伊邀请我去啦，伊住伫迄个君悦饭店，君悦恁知影啦吼。迄、那个以前听讲，迄是蒙阿波啦吼。啊，我去吼，伊迄头吼，三个美国海军陆战队挂伫伊门口。啊，当然我有首先我有报名，伊就发入去。等外面哦，甲司徒文就是 AIT 的处长讲，你明天去跟马英九讲，从今天起，中国省长以上的官员不可以到台湾。伊就去甲讲啊，马英九迄天宣布以后啊，我一个七月七日报纸一个看，写啥？马英九为了选举，不准中国的省长以上的高官到台湾。我亲耳听到的呢，亲眼看到的呢，所以你甲看，即摆中华民国这个现主席的报纸根本都袂当甲看啦。所以你所看到都是经过伊的包装，所以美国人嘛真受气。我讲啊，你看嘛，你看嘛，你家己去看嘛。这个人当外面甲我讲一句话哦，伊讲对于中国国民党、甲中华民国民进党，我们不 care， 我们不管。我上界在乎的是你台湾民政府，恁这个组织，恁这个组织。一定要看看用上帝的时间给办好，一定要你跟我说好啦，马英九啊，我五分钟就解决了，我直升机来去你走五分钟刷下去，你怎么办？你有想过吗？大家都很气马英九的、哦、我不喜欢马英九，我要请问啊，不然怎样？五分钟再走，他跟我问说 Are you ready？ 你们准备好了没有？还早啦，还早啦，这八百个在这而已，要四千人啦。你没四千个，你跟接政权哦，会出事情啦。出什么事情？我也是主权独立的国家，翘起来。所以咱在座各位都有机会做到政务官，不是政务官呢？你来受训是要做政务官，不是要叫事务官呢？啊、你事务官现主席这事务官给包现主席给留下来，所以你别让事务官烦恼，他们照常吃头路，他们都说说让他们继续吃头路，说说做事情就好啊。啊，这政务官的各位、哦、都要去给他教，我相信你如果都做政务官、哦、那事务官的态度都变了。这当然他说民政府伟大，我不喜欢中华民国，我没骗你，这是我们台湾人的本性。真的啦，我也看很多啦，但是台湾人要跟台湾人教育，就要请美国人跟我们说要办这种的训练班。啊，有人说Roger 三天还不能减一天，还是减到两点钟就好。我说我也很爱减的，但是这是门槛啦，美国政府给你规定这样，你不能说他没来呢，第二届他们派人来坐在后面呢、啊、我知道他啊，他说叫我不能介绍啊，最近这几届他们也要来，他们也在给我们看我们的上课、哦、如果50分钟你才剩40分你试看看，所以我们真的都规规矩矩，像那个美国的国旗是美国政府送的，那不是我送的，我不敢说那是 我的钱，美国政府送的，你受训练 啊，所以美国代表美国政府送你这个旗，但是我跟他交代一份哦，
你袂当用德国哦，恁台湾人足爱用德国共机啊挂伫顶悬哦。啊，有影咧，我甲你讲，有当因讲的一寡台湾人的习惯，我拢嘛爱笑。因内拢足清楚。所以呢，我有你讲哦，啊，剩十分钟尔，卖甲报告，你时间搁甲摕个，好，你讲啊。啊不。啊，较紧的啦，因为大概三点到啊。好啦，你讲啊。我唔知道是八十五岁，较济岁个，大家拢真加个阿问啦，加问啥你知道？阿伯啊，阿伯啊，当时要发薪水啊，啊，我都不要甲回答你，我请林秘书长哦，较久嘛无要紧啦，你讲一个。时间好阮等，我就爽啊！啊，你帮我一下时间，当时要怎选？我即马甲你回答啦吼，咱民政府为 USMG 接到捐款以后，马上发薪水，安尼知无？我甲你讲吼，因为这个是袂使讲的代志啦，吼。不过你免烦恼啦，我刚讲你免烦恼，安尼就好啊。啊！你爱未做工课，要共领什么薪水？啊！未做工课，要共领薪水，敢未使？你若讲我甲蔡志远啊，我来领薪水要靠道理的，我足艰苦的呢。啊！因太太嘛，因太太嘛足家鼓励的。我所知影吼，蔡志远是了不起啦，因太尤其因太太真了不起啦。每一摆吼，蔡志远甲我头讲呢，我讲袂要紧啦。伊讲哦，安尼有当要做代志哦。啊！伊若讲用借口讲要来。咱民政府哦，这中央会馆哦，因太太拢会批准。今天咱大家感谢因太太，好唔好？谢谢陈教授啦。哦，阿龙帮蔡志远会当来甲咱道声啊。他那些答话，你有欢喜无？有哦。啊，你知影我讲啊，你挺有意思啦吼、哦。就是讲，捐款接到以后，咱就开始发薪水。哦，安尼好无？好、哦、好。啊，你知影答案了哈？啊，其实你我免讲，你嘛已经知影。啊！你无做工课，要共领薪水，敢那无啥有理啊？哎，对啦，啊，我正甲你讲答案啦，吼，安尼说，好好啊。因为剩八分钟尔，我较讲较紧的，因为我甲各位讲吼，因为我知影讲两节课要讲偌济哦，有限啦，重点讲互你知啦。你爱去买迄本册啦，毋是我咧推销我的册，迄、那个册卖了后钱无，我甲你保证绝对无放伫我的落地啊。受训的人，一本是500块，找迄个陈小姐啊，就这本啊。新台湾论哦，日本的外务省嘛可以翻译，美国嘛是摕这本去翻译，因为头前迄几篇是替美国替美国政府写的，迄是台湾的，迄、那个也做东南亚，美国现主席真头壳疼，日本的五个所在拢发生问题嘛，北方四岛、独岛，啊做尖阁群岛，就是迄个钓鱼台。台湾偏哦，甲南沙群岛，迄、那个南派，这五个所在拢日本的土地，即摆拢出代志，啊，这边呐解决，啊用，希腊来讲用国际法，所以我要甲各位拜托啦，你唔通啊上课听笑笑的，安尼刷起来，爽爽安尼好啊，你爱买册去看啦，这本册恁有个人举手我看嘛好不好？哦，我差不多啊啦，啊那无个拜托的爱去买啦。卖食薰啦，吼、哦，卖食酒都有钱啊啦嘿。啊，你若要趁钱，我甲你教，敢若学员会使尔啦。学员本人是一本500块，因为一本是1000嘛，对不对？你买有学员甲我讲，有两个学员一个台中一个高雄啊。伊讲我买十本的，我欢喜讲，哦，你买十本哦。哎、欸，无啊，我去卖哦，我的同事啊，一本卖1000啊，我这边的受薰无钱诶。哎、欸，我想说，台湾人头脑足好诶呢，伊利用伊的新闻。啊，买一本500，啊买十本，啊一本去卖1000，啊伊收份免钱，哦我安尼头脑好，好台湾一定会建国对不对？大家他家己替家己拍手。啊我是甲老尾啊，因甲讲了我才知影。啊本来想想好啦，啊那反正有人要看，有台湾人要看，那我要紧，互你趁哦无要紧对。所以你若讲伫遐听听咧，讲讲啊笑笑，等下就煞去，安尼不好啦。你若尤其你若伫算，毋是伫算啦，你若伫网上吼，伫甲人往来，你一人买一本，这本是所有的论述的精华拢伫内底。
当然吼、哦，还佫有一本吼、哦，佫较深的吼、哦。我其实我的电脑内底哦，还佫有超过两本的存量。但是我即马无爱先收早塞出来，因为即马收早塞出来，台湾人可能还没有办法接受。但是这两本的存量吼、哦，时间到我会佮塞出来。但这本上个基本，你一定要去读。那敢若因的钱吼、哦，甲我用遐尼啊济时间吼、哦，嘛有价值啦。咱听人讲啊，啊，毋是讲我伫塞册，你爱买。你因为你该受问，就是要了解台湾的论述，因为这本写甲真清楚，差不多你遐问题拢会当来解决。除了这个以外呢，我阁推荐讲你买两面的机啊啦，就是民政府加迄个啊做占领机，一支300，两支500，敢若袂输你我伫话拍卖。其实不是这个意思啦，你外口无地好买嘛，对不对？啊，你来受训就是安尼嘛。我迄天吼，甲迄个咱楼下迄个做迄个阿布拉吼，尤先生吼，伊去迄个啊做重庆北路啊，迄个叫做什么？迄有一个叫做明什么环？什么人？迄个一条路吼，我就会吼，我行一条呢。内底有八支中国共产党，八支迄个中国国旗，啊，一支共产党的旗啊，足大支的，插伫遐，唔是干那遐尔呢，南部嘛有人插呢，啊，我才了解讲啊，你美国吼、哦，这尼啊好心吼、哦，摕这个美国的国旗来送吼、哦，咱的迄个成员，啊，佮咱的成员讲，大家转去爱佮插起来，啊，原来伫遮啦。因为你插这个旗啊出来以后，台湾人对家己会有信心啦。你台湾就是美国现主席还在占领中的土地，你就免惊嘛。所以呢，咱大家插迄个旗啊出来，看到的人会感觉讲啊，原来咱搁伫美国的保护之下啦。所以各位，你若提起旗啊，你一定爱插出来，好冇？你敢同意哦？你已经答应，你唔能，你若无影，巴肚会疼哦。我甲你讲哦。你真爱查出来哦，但是我阁拜托，你莫用的哥来，用你爱买旗杆，我唔是讲你爱伫遐买咱的旗杆啦吼，你去外口都旗杆吼，人爱正正实实的旗杆啦。迄、那个老鹰吼，你敢伫台湾捌看到？你唔捌，但是美国啦，伫举办游行，你会看到迄、那个这个旗杆，这个旗杆哦，那老鹰是为什么时代？甲罗马帝国的时代啊？这老鹰啊，一直到今天啊，还在美国在流传。所以这个老鹰呢，罗拜咱的第二级学员哦，啊，真好心去制去伊去个 copy 啦。啊，那用迄个美国的吼、哦，不是400块啦，迄款要几啊千块啦。这个 copy 的这个吼、哦、是400块尔，伫楼下有，楼下嘛敢那存无偌济啦，敢那存无50支啦。哦，啊，我甲各位讲吼、哦。你若买3支旗哦，就3支的迄、那个，迄期间会当伸缩啦，吼、哦，啊，这3支吼、哦，爱买等于吼，啊，甲插出来，勇敢甲插出来啦。咱伫顶管都插，啊，咱伫嘛足出面，咱伫顶管插吼，我甲恁讲哦，咱伫星期7月23吼 ，AIT 又来呢 ，AIT 吼、哦，伫远远哦，用迄乌头车吼、哦，伫遐伫翕相啦，啊，遮附近的迄个村民哦，有看到。哎呦哇！恁了有这只乌头车，这尼啊大只呢吼！啊，过来就是讲，这警察哦，即马看咱插这个旗哦，拢未讲话。即马一天哦，巡几啊摆呢？因为咱插美国旗，啊，你知影咱的外口即马伫起迄个钢田有啊，钢哨有啊，咱毋是钱收济呢，想要要起钢哨，因为我甲美国要求，年底美军也入来。要派一班的卫兵来咱这徛，你毋捌看到美国人替台湾人徛卫兵哦？互恁看。啊，我奈我都叫美国人来徛，咱甲告啊，我直接甲告啊。即马佫甲告迄个旗啊，嘛伊甲恁教的讲，你甲告啊，你告，我阿要告啥？告国防部啦。啊，我只甲国防部，国务院佫叫我甲你告呢，因为你嘛甲告。国务院啊，我要告啥？护照。哦，安尼真好，所以即马提供两个，一个告国防部，一个告国务院。国防部是告啥？你迄个旗啊无升起来，你爱升，
啊，国务院搁啥？我台湾人是无国籍，顶回判决有啊，啊无国籍，非迄个琉球的人是美国军事政府的 passport， 我嘛要甲琉球人同款，未歹呢。后摆吼，我阁会甲因西龙看卖，讲啊不告美国的迄个奥巴马看要告啥？国务院叫我告国防部，我甲告啊嘛吼。啊国防部讲啊我告国务院，啊甲告啊。咱吼。农教修家吼，足够的啦。所以台湾人比美国人谈啊较好，对不对？我的时间差不多啊，因为我不爱讲真侪，因为迄个册内底拢有写嘛。啊，这是你家己考验哦。啊，你若无通哦，我会真伤心啊。哦，啊，你若买册无通哦，你卖买，迄500块无菜，真的哦。迄500块分两嘛买几啊包，分嘛食几啊包。你若无买通。你来受训就浪费，啊，莫讲受训，你来做政务官的时阵哦，人三问两个都不知道啦，爱谈啦，安尼好唔好啊？安尼今日吼，问题啊，你讲。不好意思啊，我想要问一下，蒋介石的迄两个尸体啊，敢会当家为台湾提走？要提走会使咧，会啦吼。但是要提走会使，欠台湾人的钱爱停，爱提来赔啊，我拢有拍算啦。啊，要钱要得提，中国国民党要得提，金门马祖拍卖，向全世界拍卖，啊，就有钱啊嘛。啊，伊若无要给咱钱哦，甲留咧。啊，留咧吼，会当甲糟蹋啦。啊，免啊糟蹋哦，即摆卖讲啦，因为拢在转播啦吼。安尼好，谢谢。来，还有问题吗？啊，那无吼，今日到这吼，谢谢。立正，今日